西方人会喜欢中国画吗？他们对什么类型的国画会产生好感？西画和国画在国外哪个更多人喜欢？曼曼在海外已经有生活整整8年了，在澳大利亚墨尔本也教授了很长时间的中国画，对这个话题还是很有发言权。首先，我的老公就是当地的澳洲人，我问他喜欢国画吗？他看到我的作品表示非常有兴趣。并且也跟我学习画小白兔吃胡萝卜等基础国画，他对水墨、毛笔、宣纸都有浓厚的兴趣，甚至因为喜欢中国文化开始学习中文等等。有一次带着老公和他的父母一起去中国，我们去了周庄，当时他们对礼品店里的山水风景、传统国画发生了浓厚的兴趣，表示太精致、太迷人。不但购买了一些，还拍了很多照片。那种传统山水的扇面，尤其博得了他们的青睐。他们是很有审美和鉴赏力，也愿意去购买和珍藏这些好的作品的。但我在澳大利亚也曾经看见过国家一级山水画家在华人区商场尝试着贩卖他们的书画作品，画作是非常精美，也很吸引人的，但是真正购买的人却不多。我想，艺术作品的购买也取决于一定的缘分吧。艺术品并不是属于生活的必需品，人人都需要，这也是要基于受众者的文化修养以及审美方向来决定的。而在澳洲的艺术品交易网站上，大多数售卖的艺术品都是以西画为主，国画是甚少的。当然，我也看见不少书画爱好者尝试着将不错的作品在网站上贩售。但由于这边的文化审美还是以西画为主导，并没有太多的人去购买。而在不少的中餐馆以及华人的家里，挂上一幅幅中国画必然是流行的。我曾经看见过在中餐馆里大幅的牡丹工笔画，以及别人家里的文人花鸟画以及奔马图等等。Instagram 上认识的日本画家、新加坡画家，包括巴基斯坦的画家，都在日日更新国画作品。为了让更多的人了解到中国画，曼曼也有将自己的书画作品赠送给邻居、亲友等等，他们对此也表示了感谢。赠送出去的画作有象征和平友好的荷花，也有莲花等等。我的学生的作品也有参加当地的书画展览，获得奖励的经历。社区的文化组织也对中国画的推广起到了积极的作用。随着中国的影响力的逐渐增加，我有理由相信会有更多的外国人和华人关注到并且喜欢上国画，因为它的确是一种非常有意义和有魅力的画种。好啦，今天的话题就到这里了，欢迎大家点赞、关注、转发我的视频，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